兄弟们，今天跟一个品牌方干起来了。就我接这么长时间广告吧，就每一个广告呢，基本都是我想怎么演怎么演，把广告植入了就行了。但这个广告说他们找了个金牌编导，写了一个非常搞笑的本，让我必须按照这个脚本演。一会儿我就按照脚本演，搞不搞笑你们自己看啊！我说白了，我没说，就这编剧听起来好像什么都懂，要一会儿不搞笑我就抠你爸鼻孔。首先这个脚本让我介绍一下他家的实力。我给你们念念啊，说烘焙粮的品类是他家带动的，销量还甩老二一条街。2023猫有自己的工厂了，2024还成猫赛指定猫粮了，马太长了啊，你们自己看吧。哎，这块儿有个反转，那个金牌编导写的，让我假装念不下去了，给你们看，实则背面印一张帅哥的照片，逗你们一下子。这叫搞笑啊！你假装说我念不下去了，然后给你们看，实则背面印一张帅哥照片，给你们看这个，是看帅哥，看帅哥那可不用他吗？看我就够了。人还强调了，说人家猫粮是国家地理都推荐的。我这么厉害吗？国家地理，搁地里是吧？我说那赶紧，我靠，兄弟们，真搁地里，我挖着了，真有吧？这段呢是编导让我演的啊，挺搞笑的，是不是？那我们来看第二个卖点，说展示肉质新鲜，不添加一点肉粉。来吧，绝登场。这款呢，编导让我这么演，拿一袋他家的猫粮，再上路边随便买点破猫粮，看他吃哪个，最后这猫肯定选他家猫粮，这样就体现他家猫粮好了。你别说，你这招挺有心机呀，你个老编导，那还有啥必要上街上买猫粮啊？我买点狗粮吧，跟你家猫粮比，行吗？你说归说，我偏不按照你的演，我放块鸡胸肉。我看他选哪个？哎，不是，你尝尝这个呗，你一眼都不瞧啊？不是，这肉刚放一天你就不吃了？你选猫粮不选肉？这个猫我猜它可能是不喜欢鲜肉，那你跟我媳妇儿可不像，我媳妇儿最喜欢小鲜肉，所以说她才是我媳妇儿，懂了吗？我懂你吗？好了，脚本上说让我展示一下猫吃了肉长得结实，说为了更有说服力呢，让这猫吃1个月，看一下变化啊。这个广告我拍1个月，我他妈跟你结婚得了。开车。你别说，这小猫长大之后有点像彭于晏呢。你瞅瞅吃完他家猫粮了，这猫浑身都是肌肉，有没有对这个猫感兴趣的？咱们可以交流一下。